不是学校是这么安排，你都是40分钟，要么都是45分钟，中学都是50分钟，大学都是50分钟。我知道的学校，我原来我自己当校长，我都是，因为我自己当校长，我就决定了。现在他不是我当校长，我讲他不一定听我的，是吧？你们去试一试，你们自己当校长的按我这个作息时间，效果完全不同，是吧？他学生对你学校很反感，对你家长很厌烦，这样学生学不进来。为什么厌烦进来？就是我们不懂教育规律，引起儿童的心理反抗。所以你不能怪学生的，只怪我们老师，怪我们的校长。所以我们大家总结一句话：没有教不好的学生，只有不会教的老师。大家记住吗？是吧？没有教不好的学生，就是只有不会教的老师。我们反复实验了，特别我最近四年，我招了30个，大多数都是家长不要的，学校不要的。哎，我教了以后，你看他们基本都变好了，至少不会变坏了，是吧？哎，完全可以。我还没花什么精力，是吧？没花什么精力，他们都背好了。读经典，老师跟着我们做，学生就一下背好了。不要教啊，是吧？这个不简单吗？哎，我们的学生都不错。我们昨天带7小时何烈军呢，何烈军站起来，大家认识一下，江西的，我的小弟子，是吧？哎，他也是个调皮捣蛋的。是吧？哎，读书不读的，出去就打工，打工也和人家打架的。现在你看，不是我把他留下来做助教了，是吧？你听他读书，词性、朗读能力、经典倒背如流，是吧？书法写得非常好，太极打得很好，是吧？武术也不错，哎，我看你看。就是我教学效果嘛，是吧？礼貌很好，是吧？现在他爸爸妈妈高兴的不得了，是吧？他讲怎么这个刘院长你怎么教的人，怎么变了一个人呢，是吧？哎，我就带下学期，就是现在下一个月开始招生，我就只招老师了，不招这些调皮的了。调皮的我们太难带了，是吧？他晚上看得到12点睡个觉，熄了灯，一卷被，他又爬围墙出去了，又去上网去了。哎，这些学生很难教，是吧？哎，半年就变好了，1年基本就不要管了，是吧？所以教育就是这么教的。第5，全文诵读。我认为不要叫学了，啊，我们山东的某某同志，湖北的某某同志提出来，《弟子规》要哪几句要筛掉了，大学哪几句要筛掉了，他讲有封建的东西了。哎呀，我讲这些人啊，都一点不懂教育啊，是吧？第一，我讲你怕有什么封建的东西啊？我们在大陆共产党还准你搞封建吗？第二个，你搞封建的东西，现在哪个买你的账啊？现在人都有思想有文化了，你搞封建哪个要你的，是吧？你不要担心吧。第二个，你就是把那个拿掉反而不行。就是。第二个，有一些东西我是不同意用封建这个词，是吧？什么叫封建？封建是种政治制度，怎么是文化呢？政治制度已经没了，早就没了。你现在用的我们共产党制度了，还有封建制度吗？怎么？它只是过时，我就认为已经有一些观点过时了，是吧？不是封建，封建是种制度，它不是种文化。文化里面有封建的烙印，反映封建制度的一个烙印，但是它不是封建的东西，是吧？封建是种政治制度。我是这么讲，只有一些东西过时了，很了不起啊！有一个人来和我说啊，他讲刘院长啊，
论语》啊，《论语》中有3句话是错误的。我讲有3句话错误啊，他说是的。他讲你还在这里引导大家读《论语》。我讲我首先不讨论哪3句话错误，我首先讲一个观点，看你接不接受。我就讲啊，毛主席著作离我们多少年啊？毛主席著作离我们几十年，50、60年嘛，30年嘛。我讲毛主席著作，你打开毛主席著作啊，阶级斗争要天天讲，年年讲，月月讲，错了吗？他讲错了。毛主席著作里面造反有理，错了吗？他就错了。毛主席说无产阶级决政下继续革命，错了吗？人民公社，错了吗？错了。计划生育啊，计划经济，错了吗？他错了。现在我们是搞有计划的市场经济，所以第一，我讲你不能否定毛泽东的督促，他只是过时了。他在当时他是想把国家搞好，来探索。造反有理是什么情况下讲的？你了解吗？你断章取义，当然就错了，是吧？我讲，你看毛主席著作离我们只有30年、40年，你讲50年也可以啊，是吧？毛主席去世70年的，76年才去世。你看，打开书有这么多错误，但是我们国家很聪明，把毛泽东思想作为全国全党人民的指导思想。你不能说几句话错了就全盘否定，是吧？我讲《论语》离我们多少年？2600多年了，还只有3句话错。我讲《论语》是不是重要？是不是经典？哎呀，你这么一讲，《论语》真的了不起，2000多年只有3句话错了，是吧？毛主席著作离我们只40年，有这么多错误，他还要作为全国指导思想。所以我们的态度问题是决定一切的。你思想正确，就一切正确；思想不正确时，你看什么都是错误，是吧？我们不能有1、2句话错了就全盘否定。后面我在讨论《论语》的3句话，最后我到时候再和大家讲，我的理解不是这样。我讲你证明读书没读好，所以讲他错了，是吧？你读好了《论语》这句话，这3句话都是正确的。所以我们大家要全文诵读啊，把它搞好，系统诵读，不要读1点，也至少要读。我讲至少你这几个四书